来了，这鱼不对劲，这鱼不对劲。我打。嘿，四鬼，出来抽年用了喂！今天呢，我还是在前几天啊，我狂拔的那个位置啊，哎呀，这个位置吃香嘴了。希望今天也是狂拔啊！我一迫不及待啊，那种手都拉酸的那种感觉，太爽了，兄弟们！今天用的饵料呢，还是我的经典搭配啊，钓鱼网的破天鲢鳙，然后呢，加上这个特务鲢2代啊，2份破天，1份特务鲢2代。饵水比啊就开重一点啊，开0.8啊。好，这饵料醒10分钟以后，我们再来把它打散啊。今天鱼竿呢，还是用到这只8米1的突击鲢轻量大物。嘿嘿嘿，兄弟们啊，咱们就抽起来了，温度好低哦，好冷哦，兄弟们。希望今天上鱼啊，咱们就抛下希望的第一竿啊！走你！咱们呢还是要抽起来啊！好，兄弟们，抽了差不多有1个小时啊。浮漂呢没什么动作，都是一阴一阴的。然后呢，抽了2节竿啊。现在我开始找水存了啊，加深个40厘米左右。来了，兄弟们，过去别开直播。没事，哇，不要发，不要发，不要嘘，哇，等到往这边去，往这，兄弟们啊，好过瘾，这个鱼有点大，我看能不能牵到这边来。哇，这个大了。等我那边赶着起的时候，这鱼不对劲，这鱼不对劲。我打，好大。兄弟们啊，今天我又是靓仔了，全国最靓的仔。正 Q 啊，我已经看到了，赶紧快速回鱼啊！来了！公鸡儿下钩！哇，这个鱼大，兄弟们，这个鱼水里面我已经看得很大了。帮我抄手，帮抄手，抄我在后面。咱们快速回鱼啊！这个，哎呀，但是呢位置有点局限啊，不能耽误时间啊！来，哎呀，大抄网就是好啊，兄弟们！现在没有开播，今天开播比较晚，因为风浪比较大。快过去！我看一下，喂，哦，打完了。好了，兄弟们啊，咱们呢现在就收竿了啊。今天呢总共就上来1条鱼，然后朋友呢跑了1条。今天呢这个风啊很大。
吹风的时候呢，特别的冷，所以说鱼口不是特别的好。咱们呢就下期见了啊，兄弟们，拜拜。